我叫顾晓，是一个钢琴师。他们都说这个世界绚烂多彩，可我爱的非黑即白。钢琴与音符，青瓦与黑墙，这些镜头与照片如这城市的笑容与忧伤。在我的回忆与憧憬里，那些白昼与黑夜绽放亦或凋零，黑白分明，一动一静。我是钢琴师，我用黑白演奏一切。 My camera, my life.